本以为是菜鸟走走过场，谁知道一开口火遍全国。盘点6位菜鸟歌手在音综一战成名，个个都是名场面。首先是程月一，他在2018年参加过东方卫视的《中国梦之声》时演唱了一首《青鸟》。而程月一翻唱的版本也是目前为止翻唱的最好的。第二个是川川，20岁的川川参加了好声音的比赛，一首《河流》直接把薛之谦唱嗨了。但是妈妈，我弄丢一切吧，像你年轻的时候一样，丢掉了花花的长发。超强的爆发力，再加上川川独特的嗓音，让不少人记住了这个少年。第三个戴荃，在2015年时，他参加了中国好歌曲的比赛，一首《悟空》将自己的演唱技巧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我要这铁棒有何用？我要这变化又如何？有实力的人不会被辜负。继《悟空》之后，他又发表了歌曲《八戒》。瞧你一身八戒，凡尘俗态又有何两样？贪嗔痴爱恨恶欲，世人皆难逃。怪只怪你没能修得万世流芳。都是斗志昂扬的曲调。第四个单依纯，单依纯翻唱的《永不失联的爱》成了她的成名曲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就算你的呼吸远在千山之外。经过多年的打拼，清纯的长相加上优质的嗓音，让她在歌坛拥有一席之地。不值得我犹豫，不值得我考虑，不值得我爱过你。第五个苏运莹，歌坛唯二的2个神婆，一个是夏鼎鼎，一个是苏运莹。他们的歌好听是好听，但没几个人能模仿，就连苏运莹的出道曲《野子》，至今也没有人能唱的比她还要味道。吹呀吹呀，我的骄傲放纵，我吹也吹不回我纯净花园。最后一位邓紫棋，初出茅庐后，为了在歌坛更进一步，她参加了当时大火的音综歌手，一首《泡沫》彻底让她走红。你的泡沫，虽然你伤害我，你所有承诺，虽然都太脆弱。你还知道哪些歌手的成名曲呢？欢迎留言评论哦。